你是想做一个电商部门的哪个岗位？总监吗？啊，经理就可以了。我希望总监比我更高一级。因为我做的产品比较多，京东、天猫、水木，还有一些其他的小品牌。从注册开始就是你去做的。对。啊，做的成绩怎么样？800万。一年。对。现在是推销、促销、营销和品牌的时代，而不是说你做一个促销或者做一个什么就怎么样了。所以说你以前做的怎么样，那是以前，那以后现在时代发展的很快，所以现在扣以前没有什么用。我觉得我以后能做什么才是那啥的。我觉得挺好的。挺好的。缺这么一个人是吧？对，我正想招这么一个人呢。你要多少钱一个月？12000以上。底薪12000。对。哎，你这写的不是10000吗？怎么大家一说你好，你突然标价了？当时我是写的10000，但是我现在底薪就是12000啊。这本来觉得你挺实诚的，你看。那我怎么不实诚了？我觉得我值，要不咱们再来试试，再来 PK， 你就来考我一个电商的问题，你来随便考我一个电商的。那个，你觉得三个月你要到了这儿，你的销售量能怎么样达到？这个我需要跟李总谈，我觉得我没去您公司，我觉得我跟您谈不着。我支持你。我替你前男友感到可悲。你讲理也行，你都不讲理。那跟您也是这样，您在台上一直都是这样的。我是考核呀，我是理性考核呀。你的目标是什么？你凭什么指我？我的目标，我跟李总谈好吗？亲爱的，现场是公开考核，这不是一个私密的场合。我今天我已经预想到您会为难我。因为厉总我早就说过他会说我学历低或者说我怎么样，今天我已经早就想到了他肯定会拿一个什么来为难我。果然如此。对，边界多重要呀，我一个劲儿的是在帮你说话呀，对吗？这个刚才群姐说，哎，让我帮着一起考考你，我觉得给你一个发挥的空间嘛，对不对？你看你把他前面的销量都讲了，说3000多袋3个月，对不对？那你自己那人家是一个月的，您看好了吗？那是一个月的销量是3000多单。所以你要提个目标吗？你能提高多少？那这个看公司的投入力度和公司做是需要什么的策略，我才能做出来。你就讲投入力度嘛，如果给你那我现在我没有后台，我怎么跟您讲？我现在我没有数据，我怎么讲？你给个 plan A plan B 嘛，就是说我投多少。我现在没有后台，我没有具体的数据调查，这只是我从前台调查出来的一部分。所以你12000空口说的是吧？我12000不是空口说，我现在就，现在我的老板就给我12000。很好，你赢，哎，他真的很冷静，特别棒啊。凭什么你问我？我都是前台调查的数据，我都不知道后台的数据，对，我也不知道公司要投入多少，你让我怎么回答？非常对，有理有据，牛，怼死了他。胡老师，我完全不认啊！如果我是拿12000的一个人，在我们公司，我一定会给一个 plan A plan B 给这个企业。你是要做电商的负责人，是不是？我做电商负责人，我要12000，我觉得值。况且我不去您公司。有没有人说过你的情商比较低呢？有没有人说过？我是情商低，但我智商高。怎样？你这样，我们每个人都想要提高。李浩洋，你也想提高自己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你给他列举一下他哪些需要改进的地方。好，谢谢。好。来，您说一下哪些地方需要改变。别晃歪。我是这样，我是让厉总看一下我哪些需要改变，我也是上这儿来改变来的。他先不了解你，你先刚上来，你比较了解他。我觉得你好像需要改变，我们都想听一下怎么改变。是，来讲一讲。首先呢，就是说对选手不要去怀着质疑，每次什么样的选手去怀质疑。第二就是说对人也是要谦和一点，不要说死追着打，就大家都怀着一颗感恩的心来面对世界，不好，为什么看每个人都觉得不对眼吗？还有第三吗？我也知道您把您的孩子教育得很优秀，也许我不优秀，但是我也一直在改变。我达不到您孩子说13岁就有10岁的情商，我没有那样的先天条件。哎，但春燕，我公平一点啊，我参与一下。你看你说浩洋的时候，浩洋一句没说，非常的在认真在听。浩洋也给你3个建议，你能不能特别认真的听？可以，谢谢。浩洋。哈哈，有点傻了。你怎么过来？会点傻了。
厉浩洋是说不出需要他改变的，还是你不敢动嘴了？你无处下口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输了没有？我只要谁说了也没有用，所以我是想拯救一个人的时候，我才会拼命的缩他，你知道吗？还要拯救你？对对对，我没想拯救，我求你，我没想拯救，我不需要。浩洋的意思说他已经是让丧失了想拯救他的那种动力。好了，我觉得我们公司啊，哎，我对我们的副总经常说，我说我责之深，爱之切。就是我会把大家说得很狠的时候，那是因为我希望他改变。那什么样的副总我是已经丧失信心了呢？就是我不会说他什么坏。这样，我请求厉总那个来说一下，谢谢。我请求厉总拯救我。我很理解啊，就是说因为我说你一万一万二的时候，那么你导致你觉得我对你有敌意，其实并不是的。我在这个过程中，我其实想跟你说，你不能因为大家对你好你就立马去加价，你必须要讲出来你多这两千的意义和价值，甚至他可以多三千多五千。你在这舞台上我给过三千，我也给过六十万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只要能证明你的水平，这才是你真正的在这个舞台上绽放价值。你回答说的有道理吗？李总说完了吗？我第一句说完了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如果感觉不好我就不说了。那我可以回答一下吗？行，你回答。是这样的，因为现在这平台是一个零，什么都没有，我需要去搭建，需要去找人脉，可能这部分钱去和人家吃个饭呢，或者说怎么样。多要两千是为了去找人脉是吧？对。你花自己的钱？对。的确是很豪气啊。那也不应该呀。那你这解释不合理了呀。对。我做运营的不是靠关系的。我觉得他穿得很职业，但是你刚才回答问题不是很职业。我的工资是我应该所得，我做了什么样贡献，我拿多少薪水。那么在过程里边，你刚才讲我要请人去吃饭，去挖人，可能是公司需要付出的成本。你刚才说的话就是让我感觉说公司不分啊。你可以用公司的费用，但是公司的费用有时候就是说不那么好报，或者说我可能就请他吃一个一两百块钱就解决问题了，然后也可能没有发票，这部分钱我可能就自己出了。我也那你干嘛要加工资你呢？这样就不合理了呀。说实话姑娘，我觉得我虽然平时很不喜欢你，好像怼人，但今天我更不喜欢你。我承认你的方案的确有一定专业性，但你的表达方式，你咄咄逼人的方式和你那种自以为是的方式我非常不喜欢。好，我向厉总道歉，对不起。我觉得是这样的，无论是杨蓉还是厉浩洋，有一种老板的傲慢，就是说我可以去怼选手，但是当一旦选手怼了你的之后，你会心里很受伤，你会把选手所有的去否定他。今天碰到这个选手，明显的显示出你们心里的脆弱。对于厉浩洋这样的老板，有时候坚持自己的原则非常好。我挺潮汐，是这样的，像浩洋这种领导爱怼人的，他刚才讲到说，我责爱之深责之切，你发现了吧？像浩洋这种领导，下面的下属一定比你弱，你用不了比你高的人。哎，我能说句公道话吗？因为你认为所有的人都要在你之下。哎，我说一句公道话啊，我觉得就是浩洋和选手大大小小都有问题。首先呢，就是说浩洋呢确实质疑了你的能力，没有数据后台，然后就问你要多少资源，你能有什么贡献，这个确实挺难的。说句实话，我也回答不上来，这个我觉得确实有点咄咄逼人。但是选手呢稍微也有一点，他会说我又不去你那里，我要跟那个李总单谈。这个呢也确实就是说，人和人之间的这种沟通的时候，你先不要把人家一定想成是对立的。就是其实我觉得呢，我觉得就是半斤八两。只想告诉你一点，如果有人激怒你，你一定要切记，这对于你是不利的，你的情绪一上来就是不利的。好吧，总而言之，我希望你改变，那家伙是改变不了的。他改变不了的原因是因为他年纪大，第二是因为他事业成功。那我尽力去改变。对，你要改变的结果就是总有一天我要超过他，这就是你的目标，好不好？大家有没有觉得他需要调整工资的，可以提出这样的建议，如果觉得合适，那我们第一轮我们就选了。我觉得一万二非常的值。 OK， 非常值。 OK， 第一轮选择徐鹤林。还有十一盏灯，